创作系新二代音乐细胞藏不住，他们都得过金曲奖。饭可以不吃，话不能不说，小编话很多，忙中来插播。上次小编整理了明星夫妻档，这次就来聊聊那些凭借自身创作实力让人忘记他爸妈是谁，荣获金曲奖肯定的新二代们。华语 R&B 教父陶喆，他的父亲是已故资深媒体制作人，也是创作歌手、演员、主持人陶大伟，而母亲则是京剧名伶王富荣，从小在音乐艺术熏陶下成长，在美国生活时到处打工。1993年在洛杉矶遇到音乐制作人王志平，受到志平老师力邀回台发展，开启他创作歌曲与音乐制作的生涯。陶喆在1997年推出首张创作专辑《陶喆》，掀起一股华语音乐 R&B 新浪潮。专辑歌曲更是首首经典啊！这张专辑让陶喆在第9届金曲奖入围多项提名，最后拿下最佳新人、最佳唱片制作人的奖项。顺带一提，那届的最佳新人入围的还有动力火车、顺子，个个都是实力派唱将啊！首张专辑就一鸣惊人，在1999年发行第二张专辑《I'm OK》，但其实陶喆一点都不 OK。在他当时的专辑内页说道：“过去2年的他陷入低潮，内心不断自我挣扎与灵魂抗战，最后把这些矛盾与无奈转化成动力，写出这些作品。”告诉关心他的歌迷他 OK 了，其中找自己这首歌就是他的心情写照。不论是招牌 R&B 风格的普通朋友，或是有点复古蓝调风味的小镇姑娘，这张专辑也入围第11届金曲奖6项提名，最后陶喆再度拿下最佳唱片制作人的奖项。有别于其他华语歌手的发片速度，有人说陶喆出歌真的很久啊，唱片公司还派工作人员监工催歌。 Not yet，歌还没有写完，不能 take a break。 其实那个时候 Andrew 是有点像是一个派过来的一个间谍。在2002年发行第3张专辑《黑色柳丁》，被外界认为是陶喆的巅峰之作啊！主打歌《黑色柳丁》是陶喆对911事件感到冲击，从中思考人类存在的价值意义，告别原本的 R&B 风格，以摇滚曲风、尖锐的批判精神与强烈的思想性，惊艳乐迷们的耳朵。而这张专辑入围第14届金曲最佳国语男演唱人提名，许多乐迷说陶喆前3张专辑是他最好的，不过他后期推出的作品还是有得到金曲的肯定啦。题外话，陶喆在《黑色柳丁》专辑制作过程中特别留下纪录片《11号产房》，近期在他的频道有解析对这些纪录片的想法，喜欢的朋友欢迎去看看哟。 Sabrina, don't get married again。被歌声耽误谐星之路的 Joanna 王洛琳，独特嗓音曾被陶喆赞叹， Joanna 的才能是上帝赐给她的天分，而我们的耳朵也终于有福分可以听到一个有灵魂的声音。她的父亲也是陶喆的恩师，知名音乐制作人王志平，从小在洛杉矶生活，接触西洋流行音乐的 Joanna 在2008年发行首张个人专辑 Start From Here 就入围第20届最佳新人奖，但看那入围阵容实在太强大了，老话一句，入围就是肯定。 Start From HereLose the past, change our minds. We don't need a finish line.这张专辑让大家认识王洛琳，对她印象有种美声女伶、文青玉女之类的印象，不过这些都不是真正的她。多年后她曾在 FB 表示，第一张专辑就是一个青少年被唱片公司骗的过程，不想录制这些违背她心意的歌，但也不想看到她爸爸难为情，所以她还是完成这张作品。其实 Joanna 的本愿是当一个谐星啦。玫瑰玫瑰追求美，在2009年发行第二张专辑 Joanna and 王洛琳，唱片公司给予她很大的空间。这张专辑一分为二，一张演唱专辑，一张创作专辑。创作专辑的部分与爸爸担任共同制作人，虽然没有入围金曲，但 Joanna 曾受访表示，这张专辑让她踏出很大的一部分，包括她的人生以及事业目标。I look around and all I see is every man for himself. Don't be a self-righteous hypocrite. Come on man.后来 Joanna 回美国继续完成学业，在2011年发行《伯尼的大冒险》，终于是她首张全制作专辑，有别于一般流行，比较像是实验性音乐剧专辑，首次全制作专辑就入围金曲最佳专辑制作人提名。而后期制作的专辑《午夜剧院》《摩登悲剧》也入围金曲多项奖项，在第30届金曲还以《摩登悲剧》获得评审团奖，因为不知道会得奖，让陈珊妮颁奖时找不到人，上台的还是爸爸王志平代打，场面超有趣。王若琳在吗？王志平，王志平在吗？王志平或王若琳在吗？啊，我太骄傲了，真的。本来呢，哦 ，OK， 你自己讲。我刚才在后台，因为我根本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我应该说在台上
可以从我爸手上领到奖是一个很特别的事情，对，可以再还给你。在2020年发行《爱的呼唤》翻唱专辑。入围多项大奖，并荣获最佳国语专辑奖。他上台领奖时，台下的父亲还红了眼眶呢。小编推荐大家有机会可以看他的 MV 们，你会发现 Joanna 有趣的灵魂哦。不会在乎你的感情，到了我知道，我知道。最强新人 OZ， 妈妈是金嗓歌后叶爱玲，在15岁时曾为妈妈写过歌《让爱离开》，两人还一起在小雨宋念宇的演唱会当嘉宾与妈妈合唱这首歌。我放弃等待。让爱情离开，你心中为你冰冷的胸怀。从4岁开始学钢琴，父母特地找其他小朋友跟他一起组团，在乐团担任主唱、键盘以及 bass， 对编曲开始有点概念。人生第一首用简谱弹出的歌是周杰伦的《简单爱》，不过他当时对音乐没有太大的热情，只是想着把爸妈交代的事情完成，因为练完就可以出去玩。你自己喜欢还是妈妈逼你的？妈妈逼我的。国高中时期接触到 Linkin Park、 Green Day 等西洋流行音乐的 OZ， 靠着爸爸不要的电脑开启他的编曲作曲的创作之路。2017年与吕思萱、吴卓源、熊仔、 PCW、 Barry、 大D 共同制作合作单曲《走到飞》，点阅至今飞到2000多万点阅啦。走到彼端 The Forbidden Paradise The Dartboard King That's All I Making my way Making my way OZ 和音乐制作人提到奖、米其林，创立新乐园，打造音乐品牌，并在2018年发行首张个人专辑 OZ The Album。除了音乐创作，也当起 MV 导演。这张专辑入围第30届金曲六项大奖提名，最后荣获最佳新人奖。我要谢谢我的爸爸妈妈，他们从小就是栽培我，给我完整的空间，不好意思，去做自己的音乐。刚刚说谢谢你的谁？我妈妈。妈妈，妈妈在这边。I love you, Mom. I love you, Dad. 我爱你们。要不要亲一下妈妈？其中与9M88合作的单曲 BO 也来到1500多万点阅率。BO 是英文 Blackout 的缩写，有喝到断片的意思，是 OZ 在大学时期与朋友开趴的代号。在某次暑假的 Party Night，OZ 即兴做了个节奏，然后一天内创作完这首歌。OZ 曾在娘娘的频道中讨论对性与情欲的看法，这也能从她多首作品感受得到哦，像是《传教士》以及《0.03》，因为歌曲封面太辣，小编只能打码跟大家分享。欢迎大家去他的频道收听哟。常与许多歌手合作，超有才华的他成为日本娱乐公司旗下第一位华语歌手，未来将展开一连合作计划，让人期待 OZ 在国际舞台大放异彩。新二代要撕掉靠爸靠妈的标签，其实需要花很大的努力呀。小编想做这系列也是想告诉大家，努力的人总有一天会被看见。小编话很多，忙中来插播，其实得过金曲的新二代还有台语界的金曲歌王洪荣宏以及电音女神姐姐谢金燕哦。还想看小编盘点更多新二代，欢迎留言告诉我。